蕊，风吹红花蕊，花下迎香蕊，天南海北齐聚酒杯，快甩开酒欲的伤悲，好时光请不要浪费。两遍过，还有谁？两遍过，还有谁？有两遍过，还有谁？有啊，还有我们 Name， 就是 Name 两遍过，只有 Name 两遍过。今天是糖葫芦的资深吃家孙小杨，同学记得吃糖葫芦哟！恭喜发财，恭喜发财！怎么俏皮呀？怎么俏皮？红红火火过新年，鸿运来挡不了。听得出来里面是我唱的吗？美女。上舞台不是一直发，你觉得剪他造型你喜欢吗？喜欢哟，很开心哟。你们要表演什么？虎虎生威，我觉得这是过年很好听的一首歌，大家要多听哦。来呀来呀，来大家一起帮我选图。你干嘛对我喝酒？不是我们那边那个小男孩是抱着抱着让他后面那个女孩抱着他的，这样那小男孩跟那小女孩还这样，他们俩还这样，然后那个小女孩说，你就是要看美女，不是，天哪，这是什么？不是，我在中间，然后这边四阳，这边四海，然后他们听歌四阳娃娃分享，没人跟我玩，知道今天变晚的时候两边都在，我一个人都在。我在想摸了很多小腿，好美。等等，你现在还换什么？好，三二一，转身。还有一个元宵晚会的朋友 ，Say my name， 谢谢。